好，那这个翠芬啊，你觉得在你啊少年人的教养，因为有些父母真的是蛮高压，有些父母咱讲实在是无时间去管教囡仔，有些爸母是无能力教囡仔，好，那什么样的态度教小孩比较好？当然会比较是同理小孩跟理解小孩，不过我也觉得啦，像刚刚大家说进入青春期以后啊，本来在情绪上就会有青春期小孩的特质，青少年的特质，本来他就比较容易暴躁易怒，因为他开始身心不等速不均衡的发展，所以在青春期这个阶段，就算你原来把他教养得很好，都有可能到青春期之后他因为身心的转变跟受朋友的影响会比较大一点，所以这时候他的情绪状态本来就比较不稳定，很容易莫名的生气啊，暴躁易怒啊，然后用一些极端的方式来宣泄情绪，就是他在小学都很好，到了青春期都还有可能会这样子突然就做一个很大的转变，所以他们在那个阶段，这情绪上是很容易暴冲的，顶撞父母啊，尤其是行为受到限制的时候，真的很可能，或者他被别人骗的时候，或者他觉得他被欺负的时候，或是你不了解我的时候，他真的有可能用一个报复式的怒气来对师长。所以像这个阶段，我觉得了解他们最重要了，了解他到底他发生什么事情。那有些时候，在他们一个很冲撞的时候啊，叛逆的时候，然后他要寻找自己的时候，你就允许他去寻找自己，反而他不会做太多可怕的事。如果你越压制他，他反而会为了要反弹，为了要让你难堪，或是为了要让你觉得不好过，他反而会做很多夸张的事情。所以有时候我会感觉在青春期这个阶段啊，他们有一个情绪你要特别注意，就他们很容易觉得很丢脸，他觉得大家都在看他的笑话，觉得他好像都在嘲笑他那样子。那小戴，听说你以前也经常打架。我真的很常打架。那你爸爸是校长哎。照样打、啊，对。但我打不是乱打啦，对，就是我不知道，我就很讨厌看到那种同学被欺负。对啊，其实我觉得以前的那种所谓的这种校园霸凌，我们就姑且称之校园霸凌，因为那时候没有这个名词嘛。可是我只要看到同学在欺负谁，啊，欺负的那个人就会被我揍，没有例外，哇，没有例外。如果这样讲的意思，就是以后你以前会揍他。所以，我如果以前碰到那种文伟，我们两个一定是对干的。我们天天打，对。那你打架，你爸爸怎么说？打我，对，处罚，对。但其实，那你爸爸处罚你很严吗？跟他的状况一样，吊起来的，吊起来的，一定的，他跑不掉。你准你国中啊，高中？国中啊，从学校打完之后回家再打。对啊，对，国中就是导师打完嘛，导师打完到训导处再打完，啊，训导处打完，校长室再打嘛，对，然后再回家再一次嘛，一共四次。吊起来打，用什么打？我那个时候有那么粗的藤条，真的很粗哦，对，还有那个撑杆跳用的纤维杆锯下来的，那个更粗哦，那个打都打不断的那个哦，那很过瘾啊，这样你爸爸打是吧？哦，哎呀，就一棒下来之后，那个手就这样凸起来这样啊，马上这样凸，对，哇，哦，那超精彩的。那你会认错吗？不会，因为我觉得那时候国中，因为我就觉得说我是，对啊，仗义直言啊，对，感觉就仗义直言，但是其实。当行为就是错的嘛，你就跟人家打架就错的。啊，你爸爸把你吊起来打的时候，妈妈怎么说？打，动他打了嘞。真的，我觉得以前老一辈人教育就是这样子。哎呀，反正你打人家，人家会痛，那我就知道你也来痛痛看。对，然后看你要不要乱惹事。所以以前反正就是。我看这他国小吼，五年级，看了我同学吼，一个查某囡仔被翻裙子啊。对。我就甲另外那个翻裙子斥责，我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们的同学？结果我叫死也怕。那个仗义之人，结果嘛是叫我。对，就真的就，所以说那个时候就是这样，反正看到这种人就是不高兴。我靠，学校里有这种人，我就不高兴。听说你差一点手掌被砍断。对啊，结果后面就当然就像文伟一样，我们被人越来越多人盯上。结果那时候也很好笑，我们以前国中那个时期哦，很流行那种
当机啊，我好多学校好多同学啊，那种都去参加，那个还没有八嘎囧，就是反正就是当机，就到公庙也去当当机。哦，那些人我最头痛，因为他们常常就会跟你在冲突的时候就 key 挡，那你怎么弄他，他都不会痛哎，对，好累啊，今天就用哎，就很勇嘛，你怎么弄他，你怎么弄，对，反正他就不会痛。然后他就可以跟你那种对抗到底，我就觉得哦，这种人很难处理。可是我还反正就这样长期冲突。那当然后面就有一次啊，对我其实有两次很严重的冲突事件。那有一次是，我的同学找了外面的很多高中生，很多一大群，然后就拿了我们讲 boken 哦，就木刀啦，对，反正在学校外面堵我，对，哇，那一次大概十多个高中生了，然后堵我一个人。那其实堵了好几次，前几次我都跑走，然后有一次真的跑不掉了，哦，在巷子里被遇到了，然后就被拖进去，哦，被打得跟猪头一样，嗯，我全身都跟猪头一样。可是我回去，欸，其实我爸妈看我全身伤，也没问我，嗯，对他们大概就知道，哎，我又跟谁打架，但至少没有生命危险，只是说跟猪头，然后突然就这件事就这样过了，嗯，啊，第二次就不是喽，嗯，第二次。反正又一堆人在堵我，哇，那一次就严重了。那一次是，反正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你知道，我就被偷袭，然后我就背着书包回家的路上，然后就哎，经过一个巷子，就突然间，我就觉得让天旋地转，你知道，我到现在印象就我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反正就是天旋地转，然后就感觉一群人在弄我，啊，弄了之后，哎，突然间就可能有人拿刀，还是怎么样。然后就往我身上弄啊，我就手去挡，啊，但我其实那时候没感觉哦，反正像被打一样，我又是变猪头，然后后面人闪了之后，我发现哦，怎么身上湿湿的，对对，一看哦，那会我手断去，哎呦，啊，我这边就我这边整个被砍断，你们现在看是完整的啦，啊，那个时候是只有一层皮连着这个，就我的手指头是挂这边，对对，所以我这边是其实很短，这样缝了。快六十针哦，短短的，整个是缝起来的啊，没有受，没有那个影响到你的功能。哎，那我觉得医生那时候真的，我就记得最清楚就是他说：“哦，同学你好幸运，神经没被砍断，对，但整个全部都断了。”嗯，哎，我没有感觉呢，哎，我只是觉得怎么全身都湿湿的这样。啊，你那阵啊，爸爸妈妈这么严，那你现在还会对小孩这么严吗？不会，不会，其实我。到现在我连小孩都没骂过，几乎都没骂过。那我其实很赞同，其实我后面慢慢了解啦，应该就是说哈，硬碰硬是只会加深小孩子的那种暴力倾向。那我其实反而觉得哈，其实反正就是凡事都跟他软着来。跟他软着来，因为两个硬币在一起，一个硬币拍不响嘛。什么叫软着来？就是反正他脾气来的时候啊，我就先选择先闪避，先不讲话。等他整个气消了之后，我再去跟他聊，或者说再去念他一下。那如果他当下还有脾气，我又马上再闪开一下。那你爸爸不会讲念你吗？会啊，啊，但是我觉得你爸不会说打就是打啊，就是以前的那种教育观念哦，就是跟现在不一样了。以前就是只有打嘛，对，以前那什么观念。反正做对的事好像也打，做错的事好像也打，反正就一生中这样啊，他就好像都是被打过来的，对不对？那你这样被打，你为什么没有变坏？我觉得是那种畏惧，畏惧那种威权，因为可能家里人就都那种威权主义，然后但而且又想要保住他们的面子，对对对，所以不敢变坏。对，为了保住爸爸妈妈的面子。啊对啊，因为大家都认识啊，都老师嘛，大家都认识嘛，所以我就想说啊，不能让爸妈丢脸嘛。那相对我也觉得，哎，这样打架也不能输。对，输了他们好像也丢脸。不容易要打。对对对。那你说因为那个威权，所以你没有变坏。对。那你为什么不对你的小孩也威权呢？欸，其实我不知道，我打不下去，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连骂都骂不下去了，因为我总觉得说，小孩他们可能没有那么我们那么那个时候练的那么强壮，对，那个时候我们是练田径的嘛，然后而且小孩子说实在话有什么好骂，你就好好跟他讲就好了。所以小孩子后面其实从头想起来，我就想说，哎，对啊，我那时候他们干嘛骂我？我们家长辈干嘛骂我？对啊，那你好好其实好好跟我讲，
我也会接受啊，我也不是说不接受。那、啊、你现在长大会跟爸妈讲这个事吗？偶尔会聊，但是现在都聊就变笑话了。嗯，就是他们会取笑我。哎，说啊，以前就那种被人家揍啊，对啊，打不过啊，还臭屁啊，然后就被人家揍。你有两个小孩吗？哎，对对对。比较怕你还是怕妈妈？哎，应该怕妈妈。为什么？因为妈妈比较威严呐。对对对。但是她不是会打人的，对，我们从来没有打过架，但是她会比较碎念。啊，我比较不会碎念。对，我觉得碎念比打还更恐怖。所以碎念比打还恐怖。真的，我觉得那是精神折磨。呀，一共哦，恐怖分子跟太太啊，哦，有什么不一样？有什么不一样？因为恐怖分子还可以谈判。我们先休息一下，行吗？